罩衫的话就是把它打开做一个飘逸式的罩衫。好，然后我先扣起来当上衣。好，它呢有没有看到它的袖子跟它的颜色已经非常的迷人了。好，它呢就是雪纺纱，所以非常的凉。好，非常非常的凉。好，再来它是做这样子的一个设计，它做的有点像假袖假两件式的感觉，后面呢是做这样子，我觉得这套大家超级喜欢的，因为完全可以遮手臂。大小的话呢，我觉得也是大家可以驾驭的尺寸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尺寸表，两色都非常非常好看。但粉红色我特别大推，因为我觉得粉红色穿起来就是很可爱，然后很欧尼，很有气质的感觉。然后它的扣子是做这种半颗光泽感的扣子，所以我觉得也很精美哦。好，黑色它一样是跟色的扣子，黑色的扣子哦。好，然后呢有没有看到左侧雪纺纱？有没有？好，而且呢夹口非常舒服，整个我觉得不小件。好，粉色黑色都卖得非常好，这个你们千万不要错过这一款。看哦，扎进去也非常非常的亮眼好看。